草屯镇玉子社区内有一对夫妻是街头艺人，每个月会固定到社区做社区回馈，运用萨克斯风演奏，让台下的长辈点歌并一起欢唱，场面十分欢乐。因为看到社区这些前辈，他们都很可爱，而且很亲切。那我学萨克斯风，想说我有这个一技之长，就把它回馈乡里，回馈社会，就来每个月一次来这边演奏，怀念的老歌给这些长辈们听。那他们都很高兴，都很乐意来接受，每次来演奏他们都非常的开心。这对夫妻不只做社区回馈而已，更会运用时间到各个团体表演，不仅演奏好听的歌曲，更散播温暖的乐声。这对夫妻呢，他们也有到那个公益团体啊，他们也都会固定每个月都会去那边做回馈。那我觉得如果说这个善心，还有说他愿意把他自己的专长都运用在这方面的话，我相信这个社会啊应该会越来越良善啊。我来这哦，老岁仔人来这足欢喜的安尼啊，真快乐啦。今天唱这个歌哦，我按了一下五六个，那社区哦，把这活动安尼哦，我感觉哦，对老岁仔来真有意义啊。县议员李周忠不仅感谢这对夫妻的回馈，也希望社区长辈能够在欢唱的同时忘记烦恼，融入其中。啊，好难许多人点歌，好啊咱。这对阿妈某足热心足热情的吼，安尼有求必应吼，甲咱这许多人安尼融在一起，欢唱在一起，听因的演奏，感谢我们这一对艺人吼，为咱艺术社区而付出。希望透过这对夫妻来到社区做回馈，可以让社区长辈们自由点歌，更能够尽情欢唱。如此一来，不仅能够让社区更加温暖，也能让社区长辈陶醉在音乐当中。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